位创业的老师可以在这么近的距离跟我们分享你的经验，对我们来讲帮助很大。就是从他过去怎么样，从没有钱的时候做到后来做起来，跟他带来的这些生理哲学，其实都是要我们好好的笔记去留下来，未来我们在自己带英文的时候想办法。